五招教你选购商用厨房设备。为什么有些酒店餐厅的厨房总会有很多问题？归根结底是没有找到一家专业的商用厨房设备供应商来进行科学设计、设备配置、施工和售后服务，或是一味追求低预算而忽略了供应商的专业水平和产品质量。这里分享几点商用厨房设备选购的注意事项。一、考虑多方面费用成本，只考虑产品价格是极不全面的。全面的费用成本应包括产品价格、安装费用、运费、保险、包装费用、修理费用、经营成本等等，二是性能和价格成正比，主要是看厨房设备的各种技术指标是否与标牌上一致，同时要看指标能维持多长时间，性能和价格要成正比。三、安全和卫生有保障。在安全方面，要考虑操作人员使用是否安全，并有保护装置。在卫生方面，炊事机械应由不发生毒性迁移的材料制成。四、使用方便。餐厅员工流动性大，厨房员工文化程度参差不齐，尽可能选择使用方便并易修理的厨房设备。五、节能效果好。节能性好的厨房设备，热效率高，能源利用率高，能量消耗量低。信基豪泰酒店用品城拥有多家实力强大的厨房设备生产商，提供完善的厨房设备一体化服务，已成为高规模的一站式厨房设备采购基地。市场地址：广州番禺迎宾路，地铁3号线下轿出口，欢迎采购。